爽啊！我一半了，我一半了，睡呀！路大很懂啊！对对对，好，聊一点吧，哎。3瓶3个人喝哦。对，一个人吹1瓶2瓶啊。花莲见，明年7月，明年7月，花莲见。花莲见，花莲见，好，这回去了。下一届的主办，下一届的裁判，对呀，下一届的嘛，对，下一届裁判，花莲，哎，花莲县啊，免财管的呀。下一届什么？没，花莲财管的，花莲我来财管的，花莲来财汤的哦。下一届裁判员，我为你干一杯。OK 了。就